万物其北东土，无人焉，缺少女男。那时节为母，我无奈之土方舍我9、6子妻将。凡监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，反一次不肯至。凡无奈何为母，我造下且9、3山颇弘罪了菩萨。佛南设一个大仙池，其来洗澡，趁机会先依邪收回礼。天众佛自救醒来，不见母面，又不见仙衣鞋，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？4为娘，我悲痛泪。娘，我悲痛泪，原子呼唤尔众等速东奔，莫要再敛。如若是先衣邪交与尔等尔，哪个亦不肯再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，遮寒地冷，饿了吃松果子，可饮清泉。众佛子如调回悲哀悲叹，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？言答3期末，打开普渡清烧书清寂，请清度佛缘降到乃为救良善降解